师、各位领任、各位前贤大德，晚安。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恭诵永嘉禅师正道歌第永嘉禅师正道歌，君不倦，绝学无为贤道人，不除妄想不求真，无名实性即佛性，幻化空生即法身，法身绝了以悟，本源自性天真佛。云浮云空去来，三毒水泡须出没。正实相无人法，刹那灭却阿鼻业。若将妄语诳众生，自招拔舌成沙劫。顿觉了如来禅，六度万行体中圆。梦里明明有六趣，觉后空空无大千。无罪福，无损益，即灭性中莫问觅。彼来沉静未曾磨，今日分明须剖析。谁无念？谁无生？若是无生，无不生。换取机关木人问，求佛施功早晚成。放肆大，莫把捉，即灭性中随影着。诸行无常，一切空。即是如来大圆觉，决定说表增生，有人不肯认情真，直接根源佛所应，摘叶寻之我不能。摩尼珠人不是，如来藏里亲收得，六般神用空不空，一颗圆光色非色，净五根得五力。为证乃知难可测，镜里看形现不难，水中捉月真难得。常独行，常独步，达者同游涅盘路。吊骨神清风自高，貌翠骨刚人不顾。穷士子口称平，实是道平，生平道不平。平则身长披履合，道则心长无价真。无价真，用无尽，利物应机终不吝。三生四智体中圆，八解六通心地应。上士一觉一切了，中下多闻多不信。但自怀中解垢衣，谁能向外夸精进？容他棒，任他飞，火烧天徒自疲。我闻恰似饮甘露，消融遁入不思议。欢乐言是功德，此则成无善知识。不因上谤起怨亲，何表无生此忍地？宗一通，说一通，定会圆明不至空。非但我今独达了，能杀诸佛体皆同。狮子吼，无畏说，百兽闻之皆脑裂。相向奔波失却威，天龙即听身心悦。游江海，涉山川，云师反倒未参禅。自从认得曹溪路，了知生死不相关。行一禅，坐一禅，语默动静体安然。纵欲风刀常谈谈，假饶毒药也咸咸。我师得见燃灯佛，多劫曾为忍辱仙。几回生，几回死，生死悠悠无定止。自从顿悟了无生，与诸融入何忧喜？入深山，住兰若，曾因幽邃长松下。悠游静坐也僧家，去即安居时潇洒。觉即了，不施功，一切有为法不同。住相不施生天福，犹如养剑射虚空。势力尽，剑还坠，招得来生不如意。真似无为实相门，一超直入如来地。但得
本莫愁没，如镜琉璃能宝月。我今结此如意珠，自粒粒它终不竭。江月照，东风吹，永夜清宵何所为？佛性借珠心地印，误入云霞体上衣。降龙波，谢虎袭，两孤金环明历历。不是彪形虚是迟，如来宝藏清踪迹。不求真，不断妄，了知二法空无相。无相无空无不空，即是如来真实相。心净明，见无碍，豁然盈彻周沙界。万象森罗隐现中，一颗圆光非内外。或达空，波因果，茫茫荡荡遭殃祸。气有着空并亦然，而如睥睨而投惑。舍妄心，取真理，取舍之心成巧味。学人不了用修行，真诚认贼将为子。损法财，灭功德，莫不由私心意事。是以禅门了却心，遁入无生之见力。大丈夫秉慧见，般若风息金刚链。非但空摧外道心，早曾落却天魔胆。正法雷，即法鼓，不辞云溪散甘露。万龙象兔踏润如边，三圣五性皆醒悟。雪山肥腻更无杂，纯出醍醐我常纳。一性圆通一切性，一法遍含一切法。一月普现一切水，一切水月月摄。诸佛法身入我性，我性同共如来合。一地具足一切地，非色非心非行业。弹指圆成8万门，刹那灭却三奇劫。一切数据非数据，语无灵觉和交涉。不可毁，不可赞，体若虚空悟雅暗。不离当处常湛然，秘籍之君不可见。取不得，舍不得，不可得中只猛得。莫时说，说时默。大师门开无庸塞。有人问我解何宗？报道摩诃般若力。或是或非人不是，逆行顺行天莫测。吾早曾经多劫修，不是等闲相狂惑。见法床立宗旨，明明佛赐曹溪士。第一家舍手传灯，28代习天际。把东流入此土，菩提达摩为初祖。6代传一天下闻，后人得道何穷数。真不立，妄本空，有无俱浅，不空空。20空门缘不着，一性如来体自同。心是根，法是尘，两种犹如体上痕、镜上痕。能够尽除光始现，心法双旺性极真。皆末法24，众生福薄难调制。去圣远兮邪见深，魔强法弱多怨害。闻说如来顿教门，恨不灭除令瓦解。坐在心，殃在身，不须怨诉更由人。欲得不招无间业，莫谤如来正法轮。真檀林无杂树，欲觅僧尘狮子住。静静林间独自游，斗兽飞禽皆远去。狮子儿众随后，3岁便能大笑吼。入室也甘主法王，100年妖怪须开口。圆顿教没人情，有疑不决直须争。不是三生逞人我，修行恐落断长坑。非不非，
不是，差之毫厘，失千里。是则龙女顿成佛，非则善心生现罪。吾早年来积学问，亦曾讨书寻经论，分别名相不知修，入海算沙徒自困。却被如来苦苛责，属他珍宝有何益？同来蹭蹬绝须行，多年枉作风尘客。种姓邪，破之解，不达如来圆顿智。二圣精进没道心，外道聪明无智慧。一愚痴，一小癌，空拳纸上生死解。直指为月，施功。跟进法中须捏怪，不见一法即如来，方得名为观自在。了即业障本来空，未了应须还宿债。积逢王善不能参，并欲医王真得矬。再欲行禅之见力，火中生莲终不坏。永施犯众物无声，早时成佛于今在。狮子吼，无畏说，身兼懵懂顽皮达。只知犯众障菩提，不见如来开秘诀。有二比丘犯云沙，玻璃银光增罪劫。维摩大士顿除疑，犹如赫日消霜雪。不思议，解脱力，妙用恒沙也无极。自是供养感慈劳，万两黄金亦消得。本骨碎身未足愁，已具了然超百亿。法中王对高圣，恒沙如来同共振。我今解此如意珠，信受之者皆相应。了了见，无一物，亦无人，亦无佛。大千沙界，百中沤，一切圣贤如电符。假使铁轮顶上悬，定慧圆明终不失。日可冷，月可热，众魔不能坏真说。象驾真容慢镜图，谁见螳螂能拒彻？大象不游于兔径，大物不居于小节。莫将管见放苍苍，未了吾今为君绝。恭诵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非轻，灵宝齐入灵山地。拈花印证佛三圣，落在中原三星地。大正四川王桃心，天真收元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云雷震开物极土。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天中华木。九连圣教归上圣，天花廊木垂玉线。收元显化在古东，南北两极连中续。混元古策在中央，桃木降下通天窍。无影山前对河童，因儿要想归家去，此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多堕金莲去超生。是得西来白羊子，香儿点铁化成金。每日至心常持念，担灾八难不来侵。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休听邪人胡说话，劳酸一马念五声。老母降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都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报事灵童查得清。三官大帝慈悲助，赦罪三曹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钦点我部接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仅领36员将，500灵官紧随跟。
辅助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得安宁。北方真武为将帅，亲练红法显神通，扯起皂旗遮日月，头顶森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帅首，肃清诸恶挂甲钉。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为尘。四海龙王来助道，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到三阳弥勒尊。吾皇敕令记下生，收服难言归正宗。来往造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婴儿刹女唐迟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一遍神通大，持念两遍得超生，持念三遍神鬼怕。魍魉邪魔化为尘，修持劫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姓女洪诗婷，姓女王佩仪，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公转成公转成公转成回向于天地，公转成回回向于向于天地，回向于祖先，回向于祖先，回向于父母，回向于父母，回向于子女，回向于子女，回向于祖先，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回德，向于祖先，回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恳叩请辞，恳叩请辞，弥勒祖师，弥勒祖师，南海古佛，南海古佛，济公活佛，济公活佛，月会菩萨，月会菩萨，慈悲做主，慈悲做主，祈求战争止息，祈求战争止息，世界和平，世界和平，祈求风调雨顺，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国泰民安，世所至导，世所至导，圣慈昭格采纳，圣慈昭格采纳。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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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后学佛。今天学习导读完毕，感谢各位点传师、各位领任、各位前贤一同诵经互回向，也谢谢佩仪导几位后学。